gave me but the choice made the end. Nothing I did. 1, 2, 3, 4, 5, 6。太太，帅，快！众所周知，释放技能都是有音效的。没有音效也能动歌。这个很贵吗？很贵。对呀，我带你去的，他没有说。这什么牌子？因为你给他付钱。Go！ 在这里。这怎么了？这挺好的呀，多帅，多可爱呀！啊，不是啊，我是我们要带出不一样的风格。戴礼帽还是没头发帅？那你把它都薅起来，你把它薅起来。薅不起来。这也挺好的。那就戴。戴上吧。你要不来试试？再来一次。我来不了。你再来一次。我们不看时间，通过就行。那我不爱，我们就试一下，证明自己，证明自己。可以，很不错啊，老师。哎呦，可以，我的天哪！这个怎么过呀？那个手就好了。啊？你说你开不了了，哥，这设备得放水了吧？设备得放水了。既然如此，将错就错。这坏了这个。现在今天下午17秒。真的？真的。费力，哎。如果你这样的话，你到那个所以我看你就这样的话，不得，我准备好了这一拐子，有谋略的男人。有猴蟋蟀的，有狗蟋蟀的，有熊蟋蟀的，是吧？身上是熊蟋蟀的，然后脸是狗蟋。我还没完我。废物！我做的红烧肉你们分着吃。啊！你现在给我吃这些，整这回来你们来背。他逃他追，他插翅难飞。我故意的，我明天晚上我立马让妹妹给我做，一定好吃哎，太好吃了！我马上彩排完运动的我。Baby when you call my name。Dirty, sexy, dirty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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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exy, dirty, dirty. 这我可以换啊，这我们还是出来呀。对，Baby when
You call my name， 这呼唤生活人。不对，不，你们别这样了。不是，真的不是。Baby when you call my name， 这呼唤胜过任何语言。棒棒棒 ，But it's when you call my， 胜过是转回来的吗 ？Baby when you call my name， 放音乐喽。这呼唤，对，这呼唤，对，呼唤是胜过。是这样的，是呼唤，一定是呼唤。对，没有说的对，就是呼唤。跟歌词说了，胜过任何语言。大大棒棒 ，But it's when you call my name。大大大大大大大，人与中华，我世界的大大。不要这样！你刚刚把我弄迷糊了，吓死我了！换，这呼唤，没有，这呼唤，先头别动，这呼唤声，站高，跟歌词，呼唤生活，任何语言。好事，快拍手！大哥写字了，大哥会字。哎，有人，来，潘总，走，你的位置。知足吧，这是我们披荆斩棘最早的一集，很值得庆祝的。最早的是珊珊，第二个功最早，第二个功我特别简单，甚至没有调度，从床下到沙发上，就是这么帅的男人，这就是我们男生都觉得帅的那种。我们女生也觉得帅啊。怎么样？哦，这。现在是0点55，我们要准备上台预录了。现在是3点33分，好。333，不容易。下班了。很早，今天真的下班，就回去休息一会儿，多休息一会儿。明天周3个小时。对，争取能睡4个小时。睡4小时，总比睡5分钟好。总比这么神仙想。4个小时对于老年人来说是刚好。我好像还行。你挺好的。对，吃饭特别饱满，然后就终于开始这样的正好美好的开端，马上就要4类全场，要帅气，马上就要开口进，耶！放的还挺齐的。啊，原来是 baby， 现在是 daddy。不是你变成了 daddy， 队长。下班。请问你下一宫有什么就是新的想法和设置？有点跳舞。是怎样一种舞蹈？不知道。没有尝试过的。会有一些就是高难度的动作吗？应该要脱节。我的天哪！那这岂不是一个你就是展现你肌肉和男性魅力的时刻到了？3年没有健身了，肩膀还受伤。但是你依旧力气很大呀。力气是大，但是受伤了。你看我搞了几个唱跳了，妈妈，好，换，这都有舞蹈。5个了。披荆斩棘之武力全开。烟火里现在有一点小小的。张远大战披荆斩棘之武力全开，记下这个标题。好，武林风暴。
哎呀，没回应吃。不，这是一种自我挑战，披荆斩棘，这才是真正的披荆斩棘，老师。好了，后餐我宣布在这里结束了。走用餐，下班。咱这二专，我自己什么时候能拿到啊？你是抢到第一批还是最后一批？抢到了最后一批，第一批不是很看美丽。我也最后一批，没关系。快点给我吧，我自己也挺期待的。到了要录一个开箱视频。我刚用了一下。晚安，马卡巴卡。彩蛋值，突袭换衣间。来，3、2、1，小，差点